对古代的女人来说，能够嫁入宫廷既是幸运也是不幸。幸运的是，如果得到皇帝的恩宠，那将是一朝得到鸡犬升天；不幸的是，如果得不到皇帝的恩宠，那将是独守寒宫，至死无人问津。乾隆皇帝的一生绝对可以称得上是博爱，共有后妃41人，这从清宫言情剧主角多为乾隆可见一斑呢。那么众多后妃之中，乾隆最爱的到底是谁？哲敏皇贵妃、噶哈里富察氏，正黄旗包衣左领馆领下人翁果图之女。富察氏乃是清朝的望族，乾隆的第一任皇后孝纯贤皇后便是来自于富察氏，只不过孝贤纯皇后来自于沙济富察氏，家族地位与噶哈里富察氏天差地别。相比于翁果图的包衣出身，孝贤纯皇后的父亲李荣宝官至察哈尔总管，赠一等承恩公。正是这样悬殊的家族地位，造就了两个女人截然不同的一生。孝贤纯皇后成为了大清帝国第一位富察氏的皇后，而哲敏皇贵妃虽然是乾隆最爱的女人，也是第一个为乾隆生育子女的女人，却一生未能踏入宫门一步。据史料记载，哲敏皇贵妃为人敦厚持重，安分守己，从不会因为争风吃醋而引出事端。正因如此，彼时尚为宝亲王的乾隆也对她疼爱有加。不过即便有着乾隆的宠爱，出身低微的哲敏皇贵妃也注定成为不了嫡福晋或者是侧福晋，只能以一个妾室的身份伴随在乾隆左右，被封为富察格格。虽然富察格格与乾隆恩爱有加，但是乾隆不可能只属于他一个人。雍正5年，孝贤纯皇后在雍正的主持之下正式成为了乾隆的嫡福晋。富察嫡福晋入府之时正值豆蔻年华，青春靓丽，温婉可人，府一入府便深得乾隆的喜爱，两人是伉俪情深，鸾凤和鸣，几乎每天都是形影不离。不过即便如此，乾隆也并没有就此冷落了富察格格。仅仅一年之后，富察格格便为乾隆诞下了长子永恒，这无疑是一件天大的喜讯，无论对于富察格格还是对于乾隆。哲敏皇贵妃是乾隆的第一个女人，也是他最为深爱的女人。她为乾隆生下长子，本应该母凭子贵，可是她却连宫门都没能踏入一步，这又是为什么呢？乾隆对富察格格的感情并未因嫡福晋和侧福晋的确立而有丝毫的减弱，相反，由于长子永璜的出生，他对富察格格的爱情中更是多出了一份亲情。所有人都认为富察格格翻身的时机到了，在那之后，原本门可罗雀的格格别院也开始变得热闹起来，来巴结奉承的人数是数不胜数。只不过这些人全部都被富察格格婉言拒之门外，他依然还是那个敦厚持重、安分守己的富察格格。雍正9年，富察格格为乾隆生下了次女，这本是一件喜事，可是谁也没有想到，这个出生仅仅只有几个月的孩子突发疾病，甚至连名字都没来得及取便已经夭折。这件事对富察格格的打击很大，整个人几乎是一夜之间便瘦了下去。从此以后，富察格格的身体是每况愈下，就在乾隆即将登基前的2个月香消玉殒了。由于此时的富察格格只是乾隆的侍妾，死后连风光大葬的资格都没有，只能草草的掩埋。乾隆正式登基以后便下旨追封前邸病故富察氏格格为哲妃，终于让富察格格在死后获得哀荣。这应该也是乾隆皇帝对他寄托哀思的一种方式吧。哲字乃是干净、清楚和聪明等意，足见富察格格在乾隆心目中的形象还是非常的优秀的。乾隆10年，富察格格再次获得追封，这一次乾隆以诞下皇长子永璜为由，追封富察格格为哲敏皇贵妃，敏字有可怜可惜之意。哲敏皇贵妃也就是让朕感觉可惜的聪明而又干净的皇贵妃。不得不说，在富察格格去世近10年之后，乾隆依然能够为她去世感到惋惜，这份感情在帝王之中是非常难得的。哲敏皇贵妃在乾隆登基前的2个月被遗憾离世，在这之后的岁月里成为了乾隆皇帝的一个心结，也正是因为这个心结，乾隆才会2次为她追封。那么在哲敏皇贵妃死后的岁月里，她与乾隆的长子永璜得到了怎样的待遇呢？在乾隆死后，她有没有得到陪葬皇陵的殊荣？永璜作为皇长子，又是哲敏皇贵妃的儿子，自然会得到乾隆皇帝的一些特别关爱，这无疑是他的运气，但却也成为了他的枷锁。因为身份特殊，在很多人看来，永璜是皇储之位的有力竞争者，所以有很多人会来主动巴结讨好永璜，但是更多的人则是在暗处虎视眈眈，想要随时给他致命的一击。
不幸的是，资质平平的永璜很快就给了这些人一个机会，一个足以让他万劫不复的机会。乾隆十三年，孝贤纯皇后崩。乾隆这一生除了折敏皇贵妃以外，最爱的女人便是孝贤纯皇后。她的死给了乾隆很大的打击，甚至以后对皇后大不敬之罪，先后处斩了刑部尚书阿克敦、江南河道总督周学建以及湖广总督赛楞额等数名重臣，一时间朝野震动。而永璜也是这一事件的牺牲品。在孝贤纯皇后的葬礼上，有人为永璜出主意，让她不要哭泣。纯质的永璜竟然信以为真，殊不知这正是他的敌人们设下的诡计。果然，永璜在葬礼上的无动于衷惹得乾隆暴怒，认为他是个不孝之人，并且当场永久剥夺了他的征储资格。自此，永璜变得惶惶不可终日，仅仅两年之后便郁郁而终，年仅23岁。永璜死后，乾隆很是悔恨痛心，他觉得自己对不起永璜，更对不起折敏皇贵妃呀。不久之后，乾隆皇帝下旨追封永璜为和硕定安亲王。乾隆63年，时年89岁的乾隆驾崩，葬于玉陵。折敏皇贵妃与孝贤纯皇后以及其他三位妃子共同入葬地宫。相比于其他四人显赫的出身和在宫中的地位，折敏皇贵妃无疑毫无可比性，但是她却得以和他们几人共入皇陵，也正说明了乾隆皇帝对她的感情之深呢。